哎呦，不是，不是，哥打的电话没有笑话你的意思啊。你好，你说你1.78大个子，你媳妇儿像要土豆子似的。今儿上单位奉献给你俩大嘴巴子，你就跟他滋溜挺着。哎呀。我干不出来这事啊，要是我顶不了。哎呀，你真行，哥不笑你啊，哥没笑你的意思啊。啊啊，啥意思？有机会你上哥家来，你看看哥这派头，你来观摩观摩，有机会好不好？一会儿来啊。我回来了。你我回来了。哎呀。边儿累死了，太累了。媳妇不着急，不着急啊！哎呀，媳妇回来了，累坏吧，今儿个？太累了。哎呀，哎，有事跟你商量商量。5年了，结婚头一次求你，一会儿不管发生什么情况，你都给老公点面子，行不行？你就啥都听我的，行不行？就一次，要面不是吗？就一次。给，那试一下子，我心不托底试一下子，你站起，站起，媳妇，你看你就试一下子，你不是说给我这面子吗？是啊，啊，试一下，你求求你了，媳妇，就一次，一生，行，你站起。哎呀，真给力呀，真享受啊！立正，站起，相中相应，看，站起来。媳妇儿，你往哪边得劲儿？往哪边？这个不固定啊。哎呀，真得劲儿啊！太棒了，行了，把烟给我点上。啊？把烟给我伺候上。我让你抽烟了吗？媳妇，试一下子，试一下子，把烟给我点上，试一下。啊，对对对，给面哈。哎，对。啊，哎呦啊！哎，大哥，不要急，来电话了。哎，喂，长脸呢？快点来呀！越快越好。我的村没这店了，现在来正好时候啊！哎呀，不来了！你不来，你不把我，不来把我坑了！不来呢，不来了，媳妇儿，你看，他刚开始说来，后来又说不来，这烟还抽吗？哎呀，味儿大，熏着了。我把门关上去啊！我门开开，放一放，马上掐他，马上掐他，媳妇儿啊！你先等会儿啊，不着急啊。热乎了啊！那咱们就继续每天的工作啊，你看看一分都不多，一分都不少，哪天按摩不多这点儿吗？今天继续啊，没耽误，这个一点都没耽误。好的。哎呦我天，哎，这造型你看，哎呀，这带劲啊，干啥呢这是？这干啥呢？记住没？记住了，这一套顺序记没记住？先按哪儿，后按哪儿？记住了。不是，还用我再给你辅导不？不用了。记死了？记住了。下回要我这样，我跟你说生气啊。记住了。吃饭下去。没事，派头。
派头呢，跟人家坐地下了呢。我辅导他一下子，我要告诉他，我每天我回来先按哪儿后按哪儿辅导一下。瞅啥呢？啊！我兄弟来能不能倒杯水？啊 ？Water 水。别别，嫂子，不是这种场面，你平时看不着吧？我上哪能看着去？哎呀，感受更感受不到是吧？感受，哎呦我天！快点的，哎，别催，没有过这种感受是吧？那什么，这你嫂子给你倒的啊，一点心意啊，你呢，象征性你抿一口，行，点点滴滴抿一口，好。老烫了，烫啊，烫嘴皮了都，干了，你干了，没干了，别，啊，哎，嫂子，喉咙疼，没事，你嫂子量大，平时干，您平时连干仨都，媳妇儿干了，嫂子，这干啥？你说必须的，一声令下，必须的。你这嫂子都烫心。那么的啊，厂里兄弟来了，咱别整八个菜，三个菜上厨房能不能弄出来？现在三个菜，谁做呀？问多余不？话的多余不？啊？有没有能不能做三个菜？现在我出去买现成的，买仨，带钱没？行。等，不是。我不跟你一样吗？这媳妇儿管的严，兜里就比脸都干净。你完蛋的玩意儿，四爷，你不扯起来了吗？这不，你这完蛋的玩意儿，兜比脸都空一天。哎呀，我钱放你兜里了。啊，是。哎呀，你怎么，兄弟，你先坐会儿啊，嫂子出去买菜去。哎呀，嫂子，你疯的速度啊！这嫂子，你疯的速度。疯啥呀？我看你疯呢。哎呀，还在这装呢，还在那儿。哎呀妈！你厉害啊！你头子，你赢了今天。刚才我都来五分钟了，你俩刚才那状态我都瞅着了。哎，在这热了啊！哎呦天哪！我没笑你啊，老兄弟没笑你啊！你头子，你赢了，你这哎呀妈呀！我没笑你，哎呦我天哪！这咋？